来自卯宿星信息，问候你们，亲爱的地球上的兄弟姐妹们，亲爱的地球人，带着感激和爱，我们卯宿星集体前来迎接你们。一，卯宿星人，我们已经控制了局势。来自天使与光聊，亲爱的地球上的兄弟姐妹们，我是凯利格尔，卯宿星星舰的指挥官。聚会实际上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已经装饰好了我们的船，用大量的爱，大量的光来欢迎你们。放心吧，我的兄弟姐妹们，我们心中的焦虑也很强烈。见见老朋友，见到战友，再次见到旅途中的兄弟姐妹。是的，你们中的许多人长期以来一直和我在一起，我们一起经历了很多。再次见到这些灵魂，这将会是一个难忘的时刻。请不要太焦虑，因为你无法衡量焦虑的程度而不伤害自己。当你焦虑时，你就会伤害你的身体。我们不这样做，我们知道如何控制一切。我们的身体不会因为这些情绪而感到不安或动摇。但是，没错，我们也很期待。时刻正在逼近，那一刻临近了。我想说的是，对某些人来说，这个时刻已经非常非常接近了。是的，我们需要与在整个过程中发挥关键作用的一些人取得联系。他们对地球肩负着至关重要使命。就好像我们在逐步进行，每次都在逐渐增加人数，让这一切以平顺、安详的方式传播。让那些拜访我们、与我们接触，就可以向他人讲述他们的故事给其他人听。没有什么比讲一个好故事更好的了。我们知道，除了真实的故事之外，还会有微小的故事出现，但我们并不担心这一点，因为你就是爱和光。而光之工作者永远不会试图欺骗任何人。这不可能是你的目标。作为人类的一部分，总会在故事中加一点额外的东西，就像你说的，逗号，多加一点。一切都在向前发展与迈进，我的兄弟姐妹们。我们观察你们的星球，我们知道正在进行采取的每一步。但不幸的是，对于某些行动，我们无能为力。我们目前的目标是保持地球与那些煽动战争的人之间的平衡，助长灾难的人保持平衡。所以，我们正在做很多工作。我们刻不容缓，一刻也没有停下来，或不容稍有松懈。因为如果我们不小心，可能一些糟糕、非常紧急的、棘手事情就会发生在你们身上。而这一直是我们所担心的。报复。因为他们不攻击我们，他们知道攻击我们是没有意义的。对我们的战争，他们已经输了。他们已经输掉了对我们的战争。所以，我们现在要做的是保护你们，让你们免受他们仍然掌握在手中的决定的影响。地球上仍有拥有权力的统治者，他们拥有很大的权力，可以发号施令。但可以肯定的是，他们的时代已经结束。但请放心，他们的时日已经不多了。许多统治者已经被改变了，将他们理解为交换给光明的代表。对许多人们来说，许多人可能看起来并非如此，你们将留下许多疑问，你也会有许多怀疑。但我们知道他们是谁，我们知道他们在哪里，我们确切地知道棋盘上正在移动的每一个棋子。
我们必须走得很慢，但是一个快速的步伐。也许你很难理解一个加速缓慢的节奏，但我们需要非常且极度谨慎，因为他们没有什么可失去的。他们所能做的一切伤害地球、伤害你们的事，他们都在做，而且会一直做下去。他们永远都会。不要以为我们袖手旁观，因为我们不是。正如我所说，我们正在进行大量工作，至少要让事情处于控制之中。否则，一切都会失控，情况会更糟。所以，只要多一点耐心，这样事情就可以被定义，这样事情就可以被组织起来，这样一切都能摊开在光中了。是的，我们可以一起做伟大的工作。只要我们齐心协力，就能恢复地球。我们可以一起对你的身体采取行动，帮助治愈许多疾病，提高您的生活品质。但正如许多人所认为的那样，这一切都不是弹指间的事。许多人认为我们会到达地球，拯救你，把你放进机器里，然后你就会准备好出来。不幸的是，我的兄弟姐妹们，事实并非如此。房子必须由你来打扫。当然，我们会带来很多技术，我们会带来加快这一个进程的帮助和协助。但你需要这样做。因为，对于那些留下来的人和那些离开的人来说，这将是一个很好的过滤器。地球上将发生的所有行动都将使小麦与谷壳分离。在这第一时刻，以一种温和的方式，我们保证平淡但高效率。所以只要臣服于流动，继续散发爱和光，继续成为爱和光，这就是你们每个人现在的角色，仅此而已。派对已经组织好了，我们相信这次聚会对我们和你们来说都会是难忘的。这将是一个充满感情的时代，当然赢家肯定是您和地球本身。我感谢你们所有人今天来到这里，团结你们美丽的能量。来自卯宿星星舰指挥官凯利格尔的祝福。I am Kogo. 谢谢收听。感恩祝福。二，卯宿星光之议会，你正在被推动，在光明的更高处。通灵，切尔利亚·怀尔德。祝福，我们是卯宿星光之议会。我们目前正在观察你们进化的关键时刻。很荣幸能够在你们的旅程中为你们提供帮助。当地球在卯宿六恒星的光芒下升起时，一场重大的宇宙事件正在展开，标志着地球和人类的重要时刻。与我们心爱的卯宿星团，卯宿星团中最突出的恒星的天体对齐是一个重大事件，将在2000个地球年的时间里展开。在此期间，随着地球进一步进入从我们的恒星系统发出的光波，这种排列的能量将逐渐增强。卯宿六 LC1 Star 恒星系统扮演催化剂，推动强烈的七维频率渗透到时空，将地球浸润在强烈的爱与光的振动场域之中。这些频率对地球和人类都产生着深远的影响。这些神圣能量开启了你的转变过程，它们现在正在推动你走向更高的意识领域。由于卯宿六恒星的影响之下，地球及其居民准备扬升到更高的第四维度，标志着集体意识的重大转变。到目前为止，地球和人类一直处于第三维度和第四维度的下层领域，
这仍然受到你们星球的黑暗控制者的影响。这一个转换将成为建立神圣秩序的基础，为迈向第五次元光谱的巨大跃进铺平铺路。这个神圣的进化意味着我们理解到，最初造物主仍然掌控着这一切。人文之旅进入更高的第四维度，预示着意识的扩展，增强你的直觉，并带来对你相互关联的自然与所有生命的理解。它代表了思想、身体和精神的和谐统一，导致意识的提升和启蒙状态。随着天体能量的不断展开以及与卯宿六的一致性，对其持续存在，人类作为一个集体，才刚开始踏上这一变革性的旅程，迈向更加进化和开明的存在。这些提高的频率正在你们星球上引发深刻的觉醒。从我们遥远的恒星发出的强烈能量，正在帮助带来目前席卷你们世界的变革。这种大规模的觉醒不是巧合，而是宇宙比例的同步性。最初造物主正在编排这首变化和转变的天籁交响，敦促人类进化并扩展其意识和觉知。来自卯宿六的能量涌入，正在搅动你灵魂的深处，唤醒休眠的潜力，照亮新的成长和启蒙之路。当这些升高的频率渗透到你存在的每个角落时，它们正在动摇你所感知的现实的基础，敦促人们质疑他们的信仰、他们的目的和他们存在的位置。这是一个深刻内省和内在发现的时代，幻觉的面纱正在被揭开，揭示隐藏在其之下的真相。宇宙能量之舞正在引导人类走向更高的意识状态，在那里团结、爱心和慈悲将主导你们的新地球。来自卯宿六的频率，不仅唤醒休眠的潜力，而且活化与所有生物和整个宇宙的深刻联系。在这些时刻，你被推进到更高的第四维度，这将很快改变你对现实的看法。释放所有不服务于更高之光的东西。我们卯宿星人是你们的家人，地球绕着我们的恒星跳舞，从物理宇宙诞生之初就一直在发生。我们在数千个周期之前就观察过地球，我们多次见证了它，地球母亲在光明中的崛起和陨落。我们预期地球将超越第四维光谱，进入第五维光谱，这将是一次光荣的庆典。你们是伟大的光之存有，所有人都能看见你们的光辉。你现在很快就醒悟到你的真实现实。幻象面纱正在变薄，你正在记起你是谁。我们向你们致敬，感谢你们为光服务的勇气和承诺。我们爱你，并与你同在。我们是卯宿星光之议会。来自卯宿星光之议会的祝福。谢谢收听。感恩祝福。